在世界上有一个特别低调的国家，而建立这个国家的人居然是福建泉州人。这个国家就是文莱。走进他们国家的博物馆，你会发现里面能看到许多让中国人熟悉的东西。就是这么一个不起眼的小国家，社会福利却比一些发达国家还好。接着就让球哥带大家认识一下这个被称为和平之乡的文莱。说起文莱，第一个想到的就是他们国家的风景。文莱的环境很美，它的美在于自然。比如说他们国家的森林公园，在坐船前往的路上仿佛现身在热带雨林之中，而岸边时不时就能看到一些动物出来晒太阳。当然也要小心树上的毒蛇，因为它们随时会跳出来攻击你。在他们的国家森林公园里面，有着别的地方没有的自然景观。如果你很热的话，就可能一头扎进湖水里。整个公园都十分贴近自然。文莱虽然说是一个信奉伊斯兰教的国家，但是他们的文化包容度很好。他们首都旁边的海上村庄上是游客们必打卡的地方，那里能给你一种沉浸在梦幻世界的感觉。除此美景之外，文莱人的生活也非常的与众不同。你知道在文莱生活要注意哪些吗？如果你来到了文莱，千万不要用手去摸当地人的头，因为他们认为头部是很神圣的，一旦给别人触摸过会带来灭顶之灾。而且也不可以用食指去指人，这是非常不礼貌的行为。同时他们也十分厌恶翘二郎腿的人。文莱人的穿着很有特色，他们喜欢穿着宽大的上衣和沙龙，这显得非常奇怪，但是也没办法，这是他们当地传统的服装。在文莱打车很贵，所以出租车很少，大部分家庭都有自己的车。文莱人特别喜欢吃鸡尾，他们的国王甚至在澳洲花了大价钱买下了一块地，专门用来养鸡，就是为了全国人民能够吃到优质的鸡肉。如果你想到文莱旅游，就一定要去尝尝他们那里的蜂蜜鸡尾。虽然听着可能有点恶心，但是吃起来满嘴流油，十分的香脆。蓝虾是文莱当地的特色美食，它是皇室的御用虾，被称为世界3大优质虾之一。对于饲养环境要求极高，外表晶莹剔透，曾经被日本人称为世界上最幸福的虾。嘉东夜市是文莱当地最大的夜市，这里汇聚了各种各样的美食，而且价格便宜，能够满足很多人的口味。这里的油炸和烧烤都特别好吃，即使这里烟雾弥漫，还是有很多人愿意来这里撸上一把串儿。你知道文莱的皇室有多富吗？在1929年，文莱就发现了油田，国王大赚了一笔，但是国家却没有富起来。70年代以后，文莱国王正式进入世界超级富豪的行列，个人的资产也超过了300亿美元，比一些小国家全国的经济都要高，简直就是富可敌国了。据资料显示，文莱的国王有一架客机，20多架私人飞机，豪车更是多达7000多辆。他也是世界上拥有劳斯莱斯最多的人。但即使这样，文莱也不是发达国家，这里面主要有3个原因。第一是因为文莱的产业结构并不发达，经济主要靠天然气和石油产业，其他产业并没有发展起来，产业结构略显单一。第二是因为文莱的生产水平落后，经济体制不成熟，工业体系也没有完善。虽然他们全球化水平很高，但是出口外贸的形式却很单一。第三是因为文莱的国内基础设施不行，他们还停留在3G 时代，以及他们的国民收入和民生建设都达不到发达国家的水平。接着说几个文莱的冷知识。世界上身价最高的足球运动员是文莱的王子博尔基亚，而且在文莱是不需要交税的，你从那里买的东西只要是能够带上飞机的都不用交税。而且在文莱管得也很严，随地吐痰是严令禁止的，被人举报或者被抓到会被罚款，一次就1000块钱。特别是在文莱，男女生谈恋爱不可以在公共场合秀恩爱，否则会受到严重的处罚。文莱的失业率极低，只有2%，而这还不是真正的失业，只是他们单纯的不想找工作而已。总的来说，文莱确实是个旅游的好去处，但是很多人去那里旅游都不会超过3天，不是因为那里的物价高，而是因为那里实在太无聊了。不过去看一看那里的美景还是不错的。好了，本期视频到这里就结束了，麻烦各位看官用你发财的小手给俺来个点赞关注呗，咱们下期再见。